特斯拉啥子都好，就是修车太贵了。这么一个小小的异响，如果换刹车片的话，又是几大千。其实没必要更换刹车片，我们只需要这样将车辆进入维修模式，点到底盘，再点到底盘里面的自动磨合测试，开始按照自动磨合测试的步骤，将车速踩到80码以上，然后再施加制动，这样来回5次以上，我们的刹车就磨合好了。这个时候声音也消除了。 这个就叫专业。各位特斯拉车友，你们车有啥子问题，欢迎随时咨询我。